这边啊？你这边啊？是那边吗？怎么是这个鞋子啊？好奇怪啊！没有的，我有领单了，这个你觉得？哎，是吗？老家思娘了。公子，我等要些夜山神堂，见你养不生子。哎呀，这啥又生了？这神堂可算别有异香啊！四娘，你还用了这名贵的叠杯？啊，这叠杯本是我为先生为来准备的，今日用它来关爱药生，真令我不爱你。不，公子为先生亏了身子，天修才教，不爱你。言重了，不瞒四娘，药生自有多病，此番抱病来乱望，一半是为吊唁先生，一半是为你思念啊。
心头。快人他错错羞羞也不成声，心也不能我风那泪，原谅我先生情，所以的是温难生。公子，公子，早些休息，点醒我，点醒我，告辞了。娘子
了。